纳顿女孩在台上性感热舞，为六月即将在富基渔港举办的海洋勇士秀率先揭开序幕。环境端午节活动为期一个月，盛大举办，还邀来唐美云歌仔戏团精彩演出，渔港风景搭上磅礴的歌仔戏，传统戏曲跨界时尚，让人耳目一新。我们选择了白蛇传这个精彩的片段，这次要呈现。因为多端午节嘛，所以我们想说，选择这个戏码是最适合在这次的表演，跟我们的潘老师、潘老师，还有很多的艺术家合作，不管在动态或静态的方面，都可以满足大家的期待。以前我们的活动可能会比较偏向年轻人，可是这一次呢，我们欢迎大家老老少少一起来。活动不止好吃好玩，除了有歌仔戏可以看，还有时装秀，而这些模特身上穿的就是台湾资深服装设计师潘怡良老师的设计。就是我们的服装上面，除了永续环保之外呢，它也结合就是艺术家的创作，然后融合在服装上面，这也是一个跨界。所以我觉得我这次非常高兴的是，这个是做了很大的一个记录。一年一度的北海岸时尚艺术季即将在端午连假开跑，传统艺术结合时尚潮流，要颠覆众人想象。民视新闻李冠曾承洛台北报道。